都在山里去吃。那是啊，听到自己也练过身的了。龙眼对着龙环的这种脚，当时就按那个觉得就是跳走，后还得摆。我讲我还没听到过这种声音啊，那答应我那叫莫非那时候有，那时候是鬼的声音啊，那时候是鬼。我讲你都看到鬼了，些怕黑也黑死了嘞，还得龙眼子摆的话，那子后头那子就整起山去扫，整起山去扫的话，那子走了那一截水，那说的背后那截水，听到那个声音就哦呦。就有点更近了，哦，一来谈的话就不敢上去了。就收到一百把人吃萝了对吧，三个地方的，三个地方的八十千斤的话收几十斤的，只收几十斤产量，你说的是造生活。我觉得今天这项目那些老年就说，那时候你看的你先做几年的专家的啦，你做来的话你喂老鼠，那家干转的话把老鼠都喂了，那时候给吓老鼠都吓出来了，那家的话给吓得透透，那时候就像那些老年人永远的说下。我讲不晓得你，我说这个，我说做梦都没梦醒。那包子很那个，这是给你带那个小吃。我讲什么时候来带还是欢乐的个。不好，你好，要他也漂亮。你好，你好，我哪个梦了？哎，小心！我该开门了。小心！哎，来喽！快拿来，给我端着，来吧。来，喝一碗。哎，这一碗吃了呗。出来，你把来，我打的我都忘了，哎呀，老的就这样，打我的，那就是打我的，真的打的，这个又来了，打的喽，来了就还倒的，还不倒的。海刀在刀，对，给我刀点不？来，来个海刀点儿，小刀点。来个刀来了呗。嗯，有点干手来，来，兄弟，来。这是我每天带起那就玩，对名字的烦。然后我就在些路上龙眼子走，就说房子里啊过路的啊，山坡割猪草啊，摘茶叶的啊。哦，打不到他哦，这种来翻的房子背后来个例子，所以站到站个两个弯来落下，打的底下打的嘣一响，兄弟我翻起来接着又爬上说自己。这时我就。每天得是我那个带去了得名字玩，那这得名字去翻啊就玩去了，我就得去乐山那个样子走嘛，耍我就得闲，然后闲呢那子得说知道我就有这个闲的问题，闲的问题我就是咋闲的呢，就说闲的是得说把这个名字弄成那个本来我这儿的话有这个名字又还有点时候得说这个环境得说弄成那个围墙了，把围了。他走在嘴里烦的嘛。哦，那材子梳子上小的很了。你老兄弟站得可有二十多斤了，哥。哎，真是。哦，那主要是小皮的不得了。
他这一些这一他一天比一天打的慌，后我也要给他收拾，就是不管收拾大根和小根，他没有没有留下，那留下点点的，他那还就是说咱就吃那个黑桃啊这些，吃了就吃了，就不要一那个喝的，那是那摘来的话，哦摘来了去没他就没了。有月亮的时候，你就看它站起来，这一幅是白的，我有那个枪就是对对，只要它起来一半包，就给那一方就打到了。但过去那个是随便打，没得任何人的保护，那种就是，哎，都是几十年前。哦，基本上像我们这些地方哈，每年都有人打到大熊，一只大熊有三四百斤的，两三百斤的，那个肉吃也有这个，但是确实没见过。但是现在性保护呢，说老实话，专家少了，到山上一点野果子，那都是在秋季这段时间才有，春夏都没得野果子，就吃点啥子呢？可能要吃点草根啊，或者是到自己啃点树皮啊，这些之类的来吃。这个大自然还是个老好事，我主要考虑到那里跟人太熟悉很老。我那每天那里生活是，你是活得不亦乐乎的，就是。你看每天吃了那就发数字啊。从各种各样动作的东西去看你，凡是看你都没拒绝过，都喊他们看就是。目前看来的话，都没得啥子好担心头的，因为的话，他从小就跟人一起接触的话，都很亲密，都是随时看到人的话，那都不是得很凶猛的样子，跟这个山上住的不一样，因为那是从小就跟人一起生活在一起，我们总觉得的话，没得啥子很危害性的。因为我们随时去看的话，那都还是这么逗了那些，那都很自然的这么跳啊，这么那些。觉得这个田水贵，那就得这两只熊的话，给我们这个组还是带来了很多快乐。因为在那个农忙时候的话，做活的话，下了班以后的话，尽都喜欢去看哈那逗哈那那些，都感觉得很舒服。因为他们的话，这个家的话这么困难的家庭的话。都有这份爱心和信心的，就这个熊养这个熊的话，我们还是希望这个社会上的话有钱的，献出爱心来的话，资助一点，让他把这个熊养得更好更大，然后的话才放回大自然。如果实在都放不回来，就有另外有想办法来看，尽量的把它喂好嘛，反正。也就整理一下，三个月就已为了12000多块钱的现金，现钱都买了12000多，我等于说就等于说直到现在嘛，就我觉得就花费了那么多钱，然后这交三个月就给他交点这个米饭，那么就是说弄的习惯了，是不是要送米的？如果是单纯吃那一年也好，就是打了那一口的滴滴呢，他也吃不饱，还有一个长期为那个一不行。那个也不成办法，我就是为了米饭了给他们就是得一点鼓励啊，因为考虑他要造啊，然后他找那个果子吃不是，他要怕说的，你光是问那个奶粉和米粉，这个身体一个他也为了一催盘了，我感觉他怕说子肯定就有点没得鼓励，然后我教练那个米饭他妈也把习惯了，只要把米饭也习惯，下个我为了你面条，哦，那面条也习惯了过后，然后，栗子呀，这个树果果啦，毛豆啦，这些一出来，然后的话又带着他去整那个果子，不是才有那个鼓励的话，能够，等于是为了自己的那个嘴巴嘛，等于说要吃饱的这个意思。